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怀中，我是小乖。我们今天来试吃，因为全家现在开始多了很多这种下酒菜。对，我们来试试看看，看到底这个味道如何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对对对，那我们要先从，话不多说哈，从哪边开始试吃起？都可以啊。你想要先吃哪一个？这个豆乳鸡好了。豆乳鸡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其实我对那个。便利商店的那个炸鸡，嗯，很印象不好，因为我觉得它都属于比较干，而且会软软的。对啊，不知道它吃好不好吃。好，豆乳鸡哈。对啊。然后还有，因为其实我们不太买全家的东西，因为我觉得全家的东西，台湾人来讲的话呢，都通常都是比较多都是买 seven 的比较多。被小七给影响了。嗯。来，我再给你拿。我怎么可能？今天要喝配红酒喝。它这一份里面这一包多少钱？这包39块，它里面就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算7块吧。几克？其实分量蛮少，一克。几克？看一下几克。你这时候很尴尬，你知道吗？干嘛？它上面有选，你要干嘛？我想说拿去，用秤的会不会比较清楚？不用，你看上面就好啦。上面写的不一定如那个，每份90克。哦，90克哦，那就是比较高。这个其实跟咸酥鸡比起来，它是贵很多。一份咸酥鸡几克？200吗？平均可能差不多，我看。对，差不多200克。对，是不是如何？嗯，一样，就是外面软软的，但是就是干干的，不好吃。对啊，你干干嘛叫我买炸的？然后买一个炸的试试看嘛。因为我对那种炸的印象就不好。哦。因为毕竟它。它怎样？它就一定会，因为一定会就是外面一定会就是软软的，里面又会干干的。拿固拿固。我们慢慢吃哈，来先把它分到旁边去。如果说我们全部这样吃的话，会变成顽石。但它里面那种，它其实你看一下它的颜色，它的那个。还是有腌料的那个味道，当然因为豆乳鸡就是腌出来的，对啊，它一定是要调味的。好了，那如果这样子的话，我们下一个要从你这边好不好？嗯，麻辣椒麻干卤豆干，我告诉你，椒麻干卤豆干是你选的嘛，对不对？是我选的。对，49块一包。不是我选的。我选的吗？是你选，因为我不吃豆干。每一份80克，啊，49块一份80克，它的重量比那个鸡还要轻，但是它比它贵，但是哦，很香哎，很它那个什么，那什么味道？八角哦，八角蛮香的。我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13个豆干，因为有两个是半个的，对。这样买豆干是蛮贵的吼，但是我觉得他们主要是方便的。咬到那个八角，那个什么啊？它是放那个花椒籽，哦，炸过的，然后很像，哦，辣哦，有辣，对，这个有辣，你看一下。但它里面好像会有沙沙的味道，你有吃到沙沙吗？我吃到沙沙。它沙沙是什么？我看一下哈，它如果有沙沙，应该是花椒碎掉，所以沙沙吧。对啊。嗯，这个是有沙沙，因为它有八角啦，有花椒，有八角。其实有些很多硬的那种，就是因为中药调味料这样子。我觉得它吃起来也够软，卤的够好。但是就是有那个沙沙的感觉，有，而且每一个都有蛮特别的。我就是败笔，但是
是好吃的哦。它如果没有那个沙沙的话，那沙沙很像你在吃到那种，就是那种吃蛤蟆的时候那种吃到沙的那种感觉。所以这就代表说，你咬，你知道它每一颗在吃的时候，很像在咬到小石子。所以啊、哦，这个就是那个豆干没有吐沙吐干净了，豆沙没有吐豆沙。所以那个豆干你要先让它吐沙吐干净，之后才能拿来腌，懂吗？对啊。真是，真的没弄好。吐沙、啊。然后老板不敬业，都不吐。不认识我们的第一次看我们的片子，他们想这两个到底在讲什么？豆干吐什么沙这样子？开玩笑的，好不好？来，先放旁边，好，等一下看看片子的时候慢慢吃。你要擦一下，不然会有那个每一个都有那个花椒沙沙。我就说，哎，这个接下来的东西都有沙沙。其实我觉得 OK， 它的味道 OK， 但是我觉得它味道蛮好的，太贵了。豆干这个成本这么低的东西，但我觉得它就像大溪豆干不是也很贵吗？它是大溪呀、啊，那我们就我觉得它卤的蛮够味。这个是鸭胗、鸡胗，好不好？哎，我看。麻辣蒜香差不多，鸡胗好不好？这鸡胗也42块一包，它平均就差不多40几块一包，然后120克，哎呦，这个比较多哦哦。我很喜欢吃下酒菜的鸡胗，其实我告诉我之前吃过小溪的这种，我觉得小溪的蛮好吃的。很久以前啊，这种就是卤味都是那种夜猫族。你知道吗？有一个牌叫夜猫族，就是专门出这种放在冰箱的卤味。哎、欸，你在吃什么？没有讲话，如何？给大家看一下。嗯，量蛮多的。嗯。然后它就是沙茶，然后会有点小辣，小辣小麻。这个我会觉得看起来，我觉得好像划算一点。嗯。它40几块。42。我觉得它的分量感觉哦，好像 OK。它卤的也不错。哦，我觉得应该是你爱。它比前两者好。嗯，很香。这个我 OK。对啊，那你就放着啊，你再去拿两个盘，因为还有一个透明的盘。是啊、哦。对啊，这个有汤汁哎。哦。对啊。好啊，我在哪里？有那个透明的盘。那这个是蒜香综合卤味，一样也是42块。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咧，110克，里面有猪皮、鸡胗、鸟蛋。哎呦，混合料理哦。混合的，那它是蒜味。来，给大家看一下哈、哦。哦，哇，这猪皮 Q 嫩嫩，嫩嫩 Q， 会抖的、哦。这个香味就是蛮香的耶、哦，好香哦，真是我最爱的猪皮。嗯，好帅哦。来，我先吃我做的鸟蛋。我先看鸟蛋。你知道猪皮很忌讳，就是上面有毛，超爆！这因为我很爱吃猪皮，但你吃到吃就有毛之后，你我很不敢吃猪皮，就是因为我小时候吃过带毛的猪皮，很 Q， 很好吃。但其实鸟蛋吃起来其实没什么味道，就是鸟蛋，蒜味味道蛮重的。哦。猪皮很软呢、欸嗯，很 Q 软。那它这个也有，就是鸡胗。嗯。OK， 但我比较喜欢吃这个。哦。哦。鸟蛋，因为它有点像，那鸟蛋有点像铁蛋。你就是说卤它里面卤的味道比较重这样子？不是味道比较重，铁蛋就是吃起来它的皮比较。就是没有像鸟蛋 QQ 的，它像铁蛋那个，上面都是蒜，比较硬一点，没有胶，没办法，
太帅了，它胶一直聚集在我脸上，聚集不了这个东西上面。蒜香是蛮蒜香的，我觉得蒜香这个我也觉得 OK， 它味道不会重，它比较，我觉得以蒜香的味道来讲话，它比较淡，对不对？但我觉得就是综合这个不错，那你本身喜欢吃猪皮跟鸡胗的话，这一盘不错，可以，这盘可以，对，好啦，最后重头戏啦，我们都是从月雷。然后呢，开到最后面，所以这个应该不会让我失望了吧？麻辣卤牛肚，它是180克，因为它的汤汁多啊。那个汤汁就占150克。你看它倒出来牛肚只有几个哦，还好。还有了 ，OK。这一包比较贵，这包69块。对啊。然后就是。它没有放在冰箱的地方，刚刚有拍给他看。它放在那个一般的位置，它不会放到坏，它是不会忘了冰吧？它看起来很清淡诶，这一包。水看很水。它香辣诶。麻辣。它是香辣卤牛肚啊，辣吗？哈哈，微辣。这个超雷，三个三雷，这个超雷耶！翻一下，有点，我觉得哈，哦，这个很不 OK。我觉得这牛肚本身没有问题，如果你本身喜欢吃牛肚的话呢，我建议你可以买一个蒜味的，或是这个，把它沥干。不是这个，等一下我们放到这个放在旁边，好，你把它夹上来，然后我在旁边加我的辣椒酱。哦，加我们家的辣椒，是不是？马上这样做，对不对？然后把它泡在里面，真的太淡了，而且没有味道，真的不 OK。没有，就很淡，就是牛肚的味道。今天我们就是全家便利商店买了5样下酒菜。然后呢，就是我觉得有3样蛮雷的，2样还 OK。我觉得这个哈，这个是里面 CP 值最好的，这才42块一大盘，然后味道也还不错。所以沙茶，然后又没有很辣。今天试吃这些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这样结束了。这豆干不雷，只是有沙没吐干净。对。它的跟那它的味道是很好，跟蛤蜊一样。哦、对，你赶快讲，是不是？好OK 啦 ，OK 啦，好啦，我们今天就是这些东西啦，哈，我们就接下来看片慢慢吃。我们要继续吃我们的宵夜喽！记得多支持我们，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订阅、分享、按赞，顺便开铃铛。广告看完，看铃，开铃铛。